2020年11月29日，这次节目组来到了鹿儿岛拍摄。鹿儿岛是日本九州岛最南端的县。撮影機材を持ち込まないねって書いてあるんですか。ダメですよ。おお。まあ現在下面景色。哇靠！是樱岛。对。哎呀，我的妈呀！太舒服了吧！我的温泉。我现在的确是一个错了。本期的主人公是在一家铁路公司工作的中国人。这边是我们的车库，今天是动物园的车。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電車のやつ取りませんでしたっけ？しょうがない。そうですよね。モノレール。这个是動物園のラピング、鹿児島の。定員は110名。定員ですね。どうぞ。普通の列車ですね。こんな感じで座りますよ。我们国内的列车都是很长的，就是十几节的这种。日本的像我们公司最多就可以开三节就够了，因为属于乡村嘛，没有那么多客人。如果说是那个包车卡西克利的话，这边我们还有那种半固定式的木头的桌子，就跟我们国内的老的那种列车一样的绿皮车一样的，这边可以吃便当，可以喝啤酒这种。这边包车才六万多。六万吗？就可以包这一辆车。你说另外一公司从这边到终点在开？他可以自己定那个到哪里到哪里，但是时间的话基本上是两个小时之内的都可以。团建就来这边包车吧。欢迎。人真是幸福，这个是驾驶员的位置。体验一下列车员的感觉。我们走了。出发辛苦。辛苦辛苦。那这边我们试一下。聞こえる。これ押して聞こえる。出発いたします。出発いたします。疫情期间受到的影响有什么？疫情期间的话，其实影响蛮大的，因为日本的尤其是地方的列车，它主要是以学生的通学，就是上学的时候坐车，但是，疫情期间有一到两个月是封校的，那段时间的话，可能有很多买月票的学生都会退票，这段影响蛮大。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公司的观光列车的话呢，有很大一部分是海外的客人，那海外的客人现在进不来。整个疫情对旅游业，包括交通，不光是列车，还有 bus， 还有航空公司，打击都蛮大。这次，2021年1月7日。日本再次发布了紧急宣言，但在我们拍摄当时，日本的情况跟现在完全不一样。让我们来看看一个月前的日本。现在是一个交通发达、人口流动激烈的时代，一个人为什么要生活在那块土地？一定有着很深层的理由。哇，咋了，东东？哎呀，我的阿拉西，最后一年。所以今天我特地来坐他们的飞机，这个是开玩笑的。这次的主人公是住在鹿儿岛的，对，住在鹿儿岛的中国人。我们坐的飞机是有蓝的吗？应该是没有。没有，我们坐这台。这个快点，这样。没有开进来。早早早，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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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称呼？
我姓董斌。董斌，对，你好，你好，不是，不好意思啊，打扰了，お願いします。広い，哇，好大，好大好大。准备上班。你是做什么工作的？我在日本的一家铁道公司上班，一会儿的话要坐新干线去公司，这样。像你到公司的这个距离大概有多少钱？一个月7万加不特。哦，我天哪，这是公司会给报的吗？对对对。那我们出发。我们出发吧，好吧，行行，来。20分钟后到达目的地。哎呀，怎么上面？这边比鹿儿岛还要冷。虽然每天乘坐新干线上下班，但董斌工作的铁路公司和新干线并没有什么关系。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すみません、今日取材も一緒に入ります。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いいですよ。どうぞ。今みんなまだ来てないんですけど、はい。これはですね、ちょっと这个有疫情嘛，但是做的蛮简单。这个是我的位置。对，这个是我的同事永德三。永德三，我们是同一个部门，他是我的下属，相当于。应该是很多下属吧？你是做的位置？职位的话是。比这边要高，但是有很多大家做的工作会有一些小的差异。对对。在董斌确认工作的时候，我发现了一件有趣的事。課長の名前なんですけど、薬丸さん、普通じゃないですか。これ日本だとどういう意味？名前意味ないですよね。中国だと。我们可以进去。一般是进不来的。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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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快点说。那有一个事情讲一下，日本的话过铁路的时候要有 visa 是卡给你，左边 OK， 右边 OK， 前面 OK， 然后可以走，每个人都要做的，要不然会被 OK 来的。よし、よし、よし。大功夫啊，很大功夫，而且这个车辆定期都要洗。すいません。水結構使いますよね。200リッターぐらい水使って、この後帰りは水洗いするんですけど、水洗いが量がまたさらに増えて500リットルぐらい使ってる。不仅仅是清洗，还需要对车辆进行检修。これ重いですよ。15キロですよ。超重いこれ。おお。すげえ。重いですよ。もう薄くなって、金額感じになるんですから。これ。これは軽いですよ。これは軽いですよ。これは軽いですよ。本体でどのぐらい使いますかね。もうこんな感じになる。メルカリで売る。いや、これ売れますよ。本当に売れます。マジか。本当に売れます。これ3000人ぐらい売れると思う。公司还运营着一辆叫做橘子食堂的观光列车，提供观光旅游及餐饮服务。日本政府发布了一个叫做 Go to Campaign 的旅游政策后，游客增加了不少，于是公司
准备开发新的菜单。結構のあれですよね。いただきます。すごいな。矢部さん食べましょう。こういう形で出すのはあまりないですよね。あの板でドンとインパクトあると思います。インパクトありますよね。そうね。これは何をつけて食べますか。塩、ウニを乗せて食べてもいいし。上に。あ、かけましょうか。またなくなるから。こういう感じで。贅沢しすぎも本当美味しい。食感めっちゃ美味しい。ウニと肉はめっちゃ相性がいいです。飲みたいでしょ。そしたらこのコースはだいたいどれくらいの値段で販売するんですか。で25,800円で、でもあのバスもついてます。鹿児島からバスで駅まで来て、あのオレンジ食堂乗って中にこういうプランを召し上がっていただいて、あとはバスで戻ります。2006年、董斌辞去上海的工作来到日本。从鹿儿岛大学毕业后，于2011年进入这家铁路公司，从营业经理做到了营业部系长，有两名下属，而目前公司只有董斌唯一一个外国人员工。讲心里话，就是在日本的话，尤其是在日本的地方，就不是说在东京大阪，因为东京大阪他接受外国的这个文化比较多，有很多地方的日本人他可能都没有出过这个九州啊，或者是对这个外国人是有一些这个看法的。想法只有一个，就是你要比日本人做得更好，你要能做到日本人可以做的你可以做，日本人不可以做的你也可以做。那这样的话就是你要用你的这个行动来让这个集体来接纳你。董斌邀请节目组体验他曾参与企划的观光列车。这辆列车自2013年运行以来，先后吸引了超过70,000人乘坐游玩。お疲れ様です。食堂です。はい。好パス。もうふっと来ちゃったけど。なんか嫌だよ。そうね。カオス。啊，不是这个，是在后边。要做这个就有点失望了。これ。検温。検温します。どうぞ先に食べさせます。はい。はい。はい。行きましょう。あ、お疲れ様です。いいですか、すいません。一共有两个车厢，还有二号车。你第一次坐这种观光列车，很专业。好，还有坦白。あ、味はどうですか。あ、美味しい。このビールめっちゃうまいんだけど。こちらの味好好喝。甜的吗？很甜的，很甜。可能有橘子的成分在里面。哦，乌米乌米。皆さんの景色が広がっています。遠くにはオレンジ色の空も。すごい綺麗。じゃあ作りましょうか。ご覧いただけます。お野菜をしっかりして、わ、上手。さ、上手ですね。じゃあ一緒に行きましょうか。これ。はい、せーの。おいしい。うま。董斌给我推荐了一个鹿儿岛式甜品品尝法。
吃一勺甜品后，接着喝一口烧酒。然后对，啊，水烧，水烧，甘いから。嗯。めっちゃスッと入ってくるさ。歓迎してるんですよ。どうぞどうぞって。絶対合いますよね。感觉很忙啊，又要吃，又要吃，又要看风景，又要喝酒。对。这次疫情啊，对你们是不是影响挺大的？今年从二月份开始，影响蛮大的。疫情先是国外的人过不来，然后呢，国内越来越严重，然后开始停休三天，然后基本上就旅游都停了。我们这个列车原计划是每年的话，就是全年的周五、周六、周日都运行的，然后中间有两个一个半月左右的话是没有在运行，因为没有客人。这个、对、这个、对对 对, 对。但是这次那个 Go to Camp。有了之后，然后一下子现在国内有很多客人也都过来了，因为价格现在也很便宜。2020年7月10日，日本政府为了促进各地旅游业的复苏，发布 Go to Campaign 旅游政策，通过对酒店、景点等旅游产品的优惠活动，希望以此鼓励国民出门消费。但就在今年1月7日，日本再次发布了紧急事态宣言， Go to Campaign 被叫停。冰岛那边那个火山口一直在喷，今天喷发的算比较小的，大的话像个蘑菇云一样上去，危险。就是那边小学生上下学的时候，有的时候会戴黄色的那种安全帽，主要是喷发的时候会有一些小的石块下来。董斌选择住在鹿儿岛的理由是什么呢？下篇揭晓。有老公的照片在休息。哦，但是鹿人性格很厉害。我们在 YouTube 新开设了会员频道，打开和之梦官方频道主页，点击加入，每月仅需290日元，即可享受我住会员加长版视频以及专属福利，快来加入吧！